你们看一下这3天3夜的成果，嘿嘿，感觉有4、5斤了，有腊肉、腊肠，还有一个腊鸡和腊蛙，这么多应该够今年过冬啦。先切一小块尝尝。之所以做这些，是因为最近有很多小伙伴说还想看我拍雪地生存，但主要是天寒地冻的地方食物都太少了，所以我得提前做些应急准备。为了不像之前那么狼狈，这次我还带了一个保暖用的毛毯，2卷保鲜膜，要是有冰壶的话，这些雨钩也能派上用场。